English Portal，你那我要们请带着下一这个位头 NG 盔。Lee 准备。哦，好。是直接接这个吗？这样我们要把它拔起来吗？对，这个要拔起来。哦，还是。你放上面好了，可以吧？耶，哦，没有用过这个。那这个线有点害怕。我是要这样播放吗？这样。哦，好，大家好，我是 RS，那我今天要提案的是 GUI 社群词汇库。那我因为今天好像还没有自我介绍，所以我是 RS，那我平现在在中研院法律所当就是研究助理，那我同时也有在做就是GUI 就是社群的翻译，还有就是在地的翻译和 TCOM 的翻译。所以大家如果在2018的话，应该知道我们翻译组那时候对于就是很多崩溃的词，像什么蓝教深渊怎么翻，在口译的时候怎么翻，就是有非常多的就是讨论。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软体在地化，因为我自己其实最早参与社群工业，其中一个就是翻译软体。那就是大家知道，其实台湾有在软体在地化社群，然后还蛮认真在做很多软体的用台湾的语言去翻译。那像这个就是我平常在翻的，就是 Shortcut 是一个开源的，类似那个 Premiere Pro 的一个就是开源软体，蛮好用的。对，那你可以看到说，就是左边会有就是翻译嘛，然后你可以填在那边，然后底下会出现其他语言其他人和你之前怎么翻，像这样就是平常我们就会习惯说，哦，如果有开发者更新，我们就会上去动。那软体在地化这件事情，我觉得还蛮重要。那这是今天为什么要讨论这个？像左边这是 DA0 的，就是活动。那这是唐凤演讲，你仔细看，他竟然写信息包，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呢？对，我觉得那其实这个就是，对，这是像这种使用就是非台湾本地习惯的语言，这种其实对我们来说，我相信大家都有什么对于就是那个语言受到入侵或者这样语言就是失去传承有点可惜。那以前台湾的开发者都会仰赖，就是包含像苹果自己的翻译或者微软的，就是语言入口网站。那像微软，它就是例如说你打 information，它就会告诉你 information 在台湾的语境要翻叫资讯，不是叫信息。对，这个要请就是大家特别注意这一点。但是呢，当然就是在这几年，就是像资语这件事情一直在被讨论。对，那是语言入口网站这是算是微软专有的网站吧。那当然，很多人社群感觉，甚至连巴哈姆特他们都有人好像很努力想要做一些东西。但是我看了一下，它是一个随机产生之语警察那张图梗图的 API，不是实际帮你去 check 语言 API。那我觉得直接去 check 人也太命了啦，所以就是我想说比较好的解决方法，包含之前在翻译译者台湾的这个 Facebook 社群有去讨论说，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去建立一个可以收集社群语汇库，或者说像例如说不同的译者会有不同习惯的翻法，所以前在地化社群曾经试着说要统一翻译，但是后来没有。例如说光是一个 render，但你要翻成散会、演会还是渲染，其实大家就会吵不停。那但是我觉得比较可行的一些可以做的，至少是说，GUI 可以让各个译者把他们的语汇库，就是我们平常翻译的时候习惯什么词会用什么翻法，那把这个语汇库可能可以上传上来，然后跟大家分享，让大家平行的去参考，说台湾在地的译者是怎么去使用这些字的，甚至说有包含一些台湾的专有名词，像 GUI 社群自己应该在翻译的时候也有遇到很多，不论是黑话怎么翻，那像这种情况，我觉得或许可以收录进来作为参考和使用。所以我们就征求，就是如果你平常有在参与翻译的话，可以一起来讨论说，哦，大概有哪些使用语境。那然后当然就是可以能帮我一起写 code 人，对，好，那就是一起来讨论，谢谢大家。好，谢谢 RS。好，那下一个是。我们就几把。